假如点赞可以支付，冰冰可乐3000点赞，算了，买不起。小屁孩耽误我做生意，一瓶果可乐要3000，你怎么不去抢呢？我这就去告你。哎呀，有话好好说，只要3个赞，告你一码，成功支付3个赞，再吸吸我们走。真是黑店，就是。哎，你是谁？干嘛挡我们路？老板，把你们店的东西给我全包了，包括他们手上的。我们已经买了，让我们走。想走，先把东西给我留下。凭什么？废话，这里的东西马上就都是我的了。哈哈哈。你说是你的就是你的了，我可是有1亿粉丝的超级网红，分分钟就把这家店买下来。骗谁呢？你们俩要那瓶可乐就给10000赞，你怎么不去抢？算了，我们走吧。别怕，我会保护你的。姐，就你粉丝会给你点赞吗？我的粉丝家人会帮助我的。你才多少粉丝，别异想天开了。嗯，关你什么事？老板，这家店一共多少钱？给你打个9.9折，算你3万个赞就好了。才3万，我的粉丝分分钟就给我点赞了。小屁孩，你行吗？我的粉丝家人可是很给力的。还给力？那怎么没见给你点赞？少得意，我的宝宝们都在给我点赞了。宝宝们加油，我们一起买下这家店。